BBQ 了呀，家人们！今天早上起来，我发现自己变成一只猫咪。嗨，百万，哎，别跑啊！我是你爹。我知道你不敢相信，我自己都不敢相信。不过有一说一，变成小猫咪，身体就是很轻松。我现在感觉我身轻如燕呐，就想跳来跳去。我跳，不行，我还得跳。这啥东西啊？瞅一眼，啊！昨晚吃的垃圾，狗都不咬。这小子吃东西呢，过来看一下。嗨，吃啥呢？快尝尝猫粮。嗯，是因为成猫了吗？怎么感觉还有点好吃呢？我尝尝。不错呀，味道好极了，再给我尝尝。真好吃，比大龙虾好吃。停，到我了。停，到我了。嗯，爽，喝点水吧。好，你自个儿吃吧啊，我过去睡一会儿。我是一个小猫咪，今天不上班。我是一个小猫咪，不愿上班。